大家好，我是刘东健，就是 Peter， 来听我讲报道旧故事。上一集呢，我们提到了水象跟火象星座的朋友，那这一集我们就来聊聊土象星座跟风象星座的朋友吧。关于风象星座的朋友呢，基本上是双子座、天秤座、水瓶座。这三个星座的朋友呢，基本上是非常理性，而且多变化，擅长语言的思考能力，甚至沟通推理，对于很多的事情是比较崇尚自由，没有拘束，甚至不固定框架的一个个性。那对于这一种喜欢多变，但又有理性，又不受于条件限制的星座朋友，刘洪寿师就很推荐什么？法国波尔多的葡萄酒。那因为法国波尔多呢，基本上这个产区它有分左岸、右岸，甚至有分格拉夫，分很多不同的地区。那不同地区自然就有它不同风味。那刘洪寿师今天分享呢，就是来自波尔多大区的葡萄酒。这一款呢是来自右岸威涅堡酒庄，它是混酿高比例的 Mellow 作为结构。那因为在波尔多呢，左岸跟右岸有非常有趣的特色，是在于左岸主要是以 Cabernet Sauvignon 为主，而右岸呢则是以 Mellow 为主。那这两个风格表现哦，是完全不同的葡萄风味。哇，浓郁而且经典的香气表现，具有橡木桶、烘烤、黑莓、黑李子，是很经典的波尔多 style。大多波尔多葡萄酒都会带有一点点微微的苦味，这是它的特性。那就如同天秤座的朋友总会把苦藏在心里面，苦是它最后的味道。因为风象星座朋友哦，他们有一些自己的原则，但他又不喜欢被框框架架所约束，所以波尔多绝对能够符合风象星座朋友。当你喜欢单宁重一点的，你可以挑选左岸。当你喜欢甜美柔和的，你可以挑选右岸。一个产区绝对满足喜欢随性风格的风象星座朋友。好了，那介绍完风象星座之后呢，我们接着是土象星座。来，好了，那接着呢，我们来介绍土象星座。那土象星座朋友呢是金牛座、处女座跟摩羯座。那像这样的星座朋友呢，基本上呢做事非常谨慎小心，甚至非常的务实，对所有事情呢也相对的固执的一点。可是呢，他们也是事物追求完美，对自我要求非常非常高的一个星座表现。那像以这样的朋友呢，刘洪寿师就很推荐来自法国的香槟葡萄酒。哎，不是吧？啊，我们不是要讲的是葡萄酒吗？你怎么拿香槟？香槟不是饮料吗？没有，基本上呢，香槟呢它是葡萄酒的类型一种。而且呢，只有在法国香槟区所生产出来的气泡酒才可以叫香槟哦，其他地方是不能叫香槟的。为什么刘洪寿师会推荐土象星座朋友呢？是法国的香槟。你要明白，香槟基本上100多年来一直不断的只做一件事情，就是酿制最完美的气泡酒，也就是我们俗称的香槟。就如同土象星座朋友一样，非常的要求极致，而且固执的只做好一件事情。那今天呢，我们推荐这一款呢，是来自法国香槟区亨利杜布瓦的无年份香槟。无年份香槟是什么意思啊？问得非常好。所谓的无年份，基本上香槟有分几个等级。所谓的无年份香槟是指这一款香槟，它所酿制的葡萄并不是来自单一年份，而是多年份混酿出来的。就以我们这一家亨利杜布瓦，它是使用多年份，而且是使用老年份的葡萄酒下去混酿出来，再进行瓶内二次发酵，而且二次发酵时间长达25个月。各位可以看到它的气泡非常的细致，而且非常的活跃。我们来喝喝看吧。一款好的香槟，它必须要有几个特点：第一，气泡绵密、丰富且细致；第二，一定要具有强烈且迷人的酵母味道；再来第三，酸度一定要够明亮，这样才是一款好的香槟表现。我们来喝喝看。饱满浓郁的酵母味道，烤面包的香气，甚至带有一点点焦糖的
风味在里面。气泡在你口中非常的饱满、细致且优雅。基本上喝香槟必须得用香槟杯，很多人都会觉得为什么要用香槟杯？香槟杯跟一般的葡萄酒杯到底有什么差别？很简单，注意看一下，有没有看到细小的气泡从杯底缓缓的升上来，让你在喝香槟的时候可以一直不断持续感受到气泡的美好，这就是香槟杯真正的用意。一款好的香槟，它要呈现出完美的风味，绝对不会只有一个做法，它必须要非常的细心且用心来去做调配、勾兑、瓶内二次发酵、除渣、转瓶，并且再做添加，才可以完成出一款非常经典的香槟。就像土象星座的朋友一样，你做事小心，你自我要求非常高，你追求完美，虽然你固执的做好一件事情。今天我们分享土象星座与风象星座的朋友，波尔多的葡萄酒与来自香槟的气泡酒。听完刘洋寿的介绍，你还不赶快去寻找属于你的葡萄酒吗？好啦，我是刘洋寿老师。如果你对于今天的节目有任何问题，记得在底下留言让我知道。那如果你喜欢刘洋寿老师的分享，记得按赞、订阅，并且分享给你老朋友。我是刘洋寿老师，我们下次见，拜拜。哎 ，Peter， 你都多久喝一次香槟啊？不管了，我先喝了，你先慢慢想啊。好，基本上大多的香槟都是朋友请的比较多，或者是请女性朋友的时候我才会喝香槟，平常很少喝香槟，因为香槟真的太贵了。那我在哪里可以看得到你平常喝的酒是什么啊？记得追踪刘洋寿司的 Instagram。